然后我们看一下更换2排机器人这个边刷电机。首先的话是把这个插件拔掉，就是我们捏着这个边，就是来回晃一下它就掉了，就是不要直接用蛮力往上拔，容易把线束拔脱。然后拔掉之后，这两边有4颗螺丝，这4颗螺丝拆掉这个电机就可以直接拿掉了。直接拿掉之后，然后把它更换。然后需要注意的是，就是这个电机是有方向的，就是这个插件的话它是朝外的，就是安装的时候也要这样去安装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底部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皮带连接外面的边刷电机，就是我这边给大家们模拟一下，它大概就是这样一个皮带，就是一边套在这里，一边套在那边。所以说我们装的时候，这个皮带会比较容易脱落。我们在安装的时候，可以把这个皮带就是先从这个角度戳进去，然后用这个1字螺丝刀或者筷子这些长的辅助一下，然后把它套到里面那个地方，然后再把这个电机套过来，然后这样往上装，有这样一个小技巧啊，这个就 OK。